上回买了个外骨骼座椅，本来只是担心穿上之后不好走路，结果坐都坐不舒服，没有安全。买回来试试。2年前买的，294，1.9米到1.95米，设计其实尤为简单，你看就这样，就2条不锈钢，就2条不锈钢。站起来了，这玩意儿一直戳我屁股，走路的时候不是很舒服。那准备甩鱼竿。这个算是能做，但是做得不舒服。你看我屁股这么大个没有着落，其实我是在用臀部来支撑的。你坐直会怎样？不可能给你坐直的，走路其实不是很明显会受限，但这个位置一直会硌着，肉都挤出来了。其实压迫都非常厉害，勒得很难受的。关键是后面这里都被戳红了，再戳一下，等下出血了都。能做，但是不舒服，非常的勉强。跟需要请人购买吧。